对于奥迪 Q5L 的认识，大多数中国消费者都是从当年的官车开始的，那种与生俱来的威严感、浓重的官场气息，把奥迪 Q5L 的豪华感发挥到了极致。也正是这个时候起，奥迪 Q5L 的官车形象就深深地印在了中国人的脑海里。而奥迪对品质感的精益求精，对精湛做工的极致追求，对豪华感的极力营造，的确没有辜负喜爱它的忠实车迷。可以说是中国造就了奥迪 Q5L 的地位，也是奥迪 Q5L 造就了中国独有的官车王。入华被捧红至今，承载百年豪华基因，以至于为了更好地满足中国消费者的需求，进行特意加长、换代升级。如今，奥迪 Q5L 也在今年再次进行了更新升级，虽然是一次小幅度的升级，但以细小的改变却体现出了一个大品牌对中国消费者的厚爱。新车已于7月13日上市，售价基本保持不变。作为本次中期升级车型，新车在外观方面的变化并不大，从当初的6边形升级而来的8边形进气格栅设计，在奥迪车标的映衬下，奥迪车型独有的尊贵霸气感相当强烈。只不过两侧全新点阵式大灯设计为满足当下年轻化趋势而做出的妥协，但是感官上豪华质感以及科技感完全是加分的状态。敦实厚重是奥迪 Q5L 在侧身带给我们最直观的感受，上挑的凌厉腰线似乎是一道划破长空的流星，赋予更多动感时尚气息。在多辐式轮毂的映衬下，增添了更多运动感。精致的尾灯组使圆润紧凑的尾部增添了更多豪华质感，点亮后的效果非常华丽。双边共出式尾喉则是对力量感的诠释，透露出更强烈的运动基因。不得不说，外观颜值的打造上，奥迪对时代的追随，对官车气场的营造还是非常到位的。不同于其他家族成员的科幻座舱氛围，奥迪 Q5L 的内饰就显得低调内敛许多。它所传递出的稳重大气的气质，很符合豪华中型 SUV 的定位。透过木纹饰板、细腻的软性搪塑工艺，呈现古典豪华韵味，以精细的做工品质诠释百年豪华底蕴，以严谨的制造工艺传递匠心独用的精神。多达30色的内饰氛围灯也让座舱显得更加有格调。智能化方面也与时俱进，为中控台配备了12.3英寸全液晶奥迪虚拟座舱和10.1英寸毫米 i 触摸屏，搭载奥迪最新的 Connect 交互系统，带来了丝滑流畅的智能语音交互、CarPlay 等便捷功能。同时，新车还集成了 L2 加级驾驶辅助功能，具有 ACC 距离提示器、360度全景影像、自动泊车、主动刹车、并线辅助、碰撞报警等功能。其他方面还提供了主动式进气格栅、感应尾门、无钥匙进入等配置。可以看出，奥迪对于配置的设计还是以实用性为主，不至于显得花里胡哨。对自由的向往，总是少不了家人的陪伴。安全与舒适是家庭出行首选。作为一台豪华中型 SUV， 舒适性是这级别车型最突出的地方。新款奥迪 Q5L 尺寸方面没什么变化，其长宽高分别为4770乘以1893乘以1667毫米，轴距为2907毫米，属于同级一流水平。所以实际体验下来，后排空间确实宽敞。除了过高的中央隆起之外，宽敞的空间在大尺寸全景天窗映衬下，获得了更多通透感。大量的隔音降噪处理，竟如深海般无任何异响。运动座椅匹配双皮面料及高级纳帕真皮，每一处细节都体现着豪华基因。前排座椅具有加热、通风功能，后排也可选装加热功能。多达19颗博奥高端音响带来了音乐厅级音效。卓越的豪华舒适体验，让每一位成员都能感受到百年品牌的豪华底蕴。奥迪 Q5L 不仅乘坐体验舒适，驾驶起来也能带来高级质感。大众最经典的 EA888 发动机具有高低功率2种版本，最大功率分别达到了190马力、320牛米、245马力、370牛米，与7速湿式双离合变速箱的匹配，加速性能非常卓越，0-100加速最快仅需7秒。加速平顺，换挡灵敏，油门特别跟脚，酣畅淋漓的加速快感确实很上头，而且燃油经济性也特别出色，100公里油耗低至7.7升。Quattro 4驱系统也是全系标配，应对严苛的路况，浑厚的动力储备能轻松脱困，同时也让车辆的高速稳定性更强。前后5连杆式独立悬架采用了大量的铝合金件，从而有效地减轻簧下质量，兼顾了操控性和稳定性。对于路面颠簸的过滤也足够彻底，还能保证高级行驶品质。跑高速从未见它飘，这才是官车王才有豪华基因。总体来说，
奥迪 Q5L 作为入华最旧的豪华中型 SUV， 不仅自带浓郁的官车气场，它所拥有的豪华感、驾乘品质都是豪华中型 SUV 中的顶流水平。做工精湛，选材考究，细细品味之下，才能体会到百年豪华底蕴、扎实的底盘质感与浑厚的动力储备，也让它充满了驾驶乐趣。关键燃油经济性还非常出色，养车成本并不高。一款豪华中型 SUV 不仅有高级品质，还省心省油，这才是国人喜爱奥迪 Q5L 的真正原因所在。而且奥迪 Q5L 终端优惠力度相当不错，购车成本并不高。喜欢的朋友就请点赞收藏，有什么疑问咱评论区聊。